家好，我们是10位国际智慧制造团队，我是设备工程部就。今天我们的主题是工业自动化与智慧制造。想必在这个迈入工业4.0的时代，各位或多或少都听过自动化这个词。不过，在现在的自动化究竟发展的如何，以及它能够做到哪些事情，我想并不是大家都很清楚。所以本次我们就针对自动化来做一个初步的介绍。同时也提供我们的解决方案以及工具，来协助各位在工作上遇到的瓶颈。首先，我们要先简单讨论什么是自动化。这个题目相当的广泛，可以单纯是硬体或是软体，也可以是软硬体整合。那也没有特定的工具，只要能够完成生产或者是达到我们最终的目的即可。因此，我们可以用一句话来叙述，那就是利用控制装置完成特定的工作或者是程序。那以往会说在没有人参与的情况下，不过随着科技的进步，在某些复杂的工作也已经可以细分，让人与机械共同来作业。那我们这边呢，也简单列出了几项自动化过程中常会出现的一些元件啊。那像是气缸、电磁阀、伺服滑台、气动夹爪、视觉相机、电动夹爪、机械型手臂以及一些 sensor、磁簧等等。那不同的情况会用到的东西都不一样，并不是所有都一定会使用到。像是气缸、电磁阀、气动夹爪这些元件，一般来说会用在比较单纯的应用上面。那这类的元件在可以调整的部分是相对较少的。那如果使用到电动夹爪、伺服滑台，就能够做到更精细的控制。那如果使用到机械手臂或者是视觉相机，那就能够做到相对更多、更灵活的动作。接下来就到了很多人在刚接触自动化时都会有的问题，就是为何要使用自动化？那导入这些设备之后，是否就会将人取代了？那会不会造成后续的影响等等？好，那在此我们先进一段影片。好，那大家呢可以在影片中看到，我们这个手臂的应用都是在做一个搬运的动作。那大部分呢都是做装箱、搬运、堆栈的这些应用。那这些工作呢，都是属于高体力消耗的一种工作，在长时间工作之下，比较容易让生产效率降低。那如果透过手臂来做这些工作的话，就可以稳定我们的生产品质以及效率。好，那像第二段呢，搭配加工机，类似像压床啊，或者是配其他的 CNC 啊、车床这种加工机，我们也是都能够做搭配的。那做这种搭配应用的话呢，可以降低在工作上面的一些风险。那同时呢，也可以让人员来做一些其他更具判断力或者是复杂的一些工作。及第3段，我们是人员搭配手臂以及使用机构制具来做一个焊接的应用。那后面这2项就是属于比较有危险性的一些应用。前面呢要跟大家表达的是，自动化除了可以从事简单重复性的工作以外，也可以做到第一，搬运重物这种高劳动力的工作。那在长时间的工作之下，也不会因此降低生产效率。那第二，可以配合压床这种加工机做上下料，或者是其他高危险性的作业。那这种应用呢，对于公司来说呢，可以直接避免公安的问题。那对于员工来说，也会更有保障。第三，焊接这样类型的工作，长期工作下来，对眼睛很容易造成伤害，或者是像产线的夜班这种，都会容易对健康有影响。那我相信这是大家都不想要做的。因此，如果这些工作让自动化来完成，同时让人们呢去
执行更复杂、更需要判断力的工作，不只可以降低很多的风险，也可以提高品质的稳定度，甚至呢增加我们的产能。最后要知道的就是，究竟自动化被用在哪些地方，以及你的想法是否也可以被实现。那接下来我们先进一段影片，来让各位了解到自动化已经被用于了哪些产业。其实各个生产制造业呢都有自动化足迹，虽然如此，也并非所有的事情都能够做到。所有的应用情境都是客制化的，所以需要实际评估甚至实验才能有答案。那当然，有的产线呢已经接近完全自动化，也有的在人机配合，有的呢是只导入一部分，还在测试的阶段。但自动化科技也还在蓬勃发展当中，所以同时我们也有导入 AI 进行测试以及应用。那我们呢也还在陆续的尝试努力当中，因此只要你有想法或是需求，都是有机会的。或许呢曾经是失败的，但不代表现在还是做不到。所以如果你有想法或需求，可以请联系我们。我们也会将尽快安排的人员到现场去做一个详细的介绍以及评估。接下来要讲的是自动化当中发展到现在最重要的两个工具之一，其中是机械手臂，另一个是视觉相机。那为什么它们会是现在的重点呢？毕竟现在应用于各个领域、各种制程，就会有无数的动作以及流程，因此需要他们能够做到灵活多变的动作以及复杂的流程规划，来模拟人类的作业。一个扮演人的手做精细的动作，另一个扮演人类的眼睛判断当前的状况。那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就是机械手臂呢，是 Universal Robot 协作型机械手臂。另一个视觉相机呢是美卡曼的 3D 视觉相机。那就如我们图中上面所显示的。我们前面也讲到，自动化元件呢是因状况而搭配使用的。
那我们在此就快速的比对一下，如果使用机械手臂搭配视觉，前后差异是什么？那我们接下来呢，要先讲到单纯如果只有手臂的话，可以做到怎么样的一个程度？各位可以看到，影片当中手臂不管是夹还是放，所有工件物料的位置，它都需要有一个定位的字句。那如果少了这些定位字句，在整个工作流程上面，就会大幅的影响它的生产良率。所以呢，我们目前如果没有搭配视觉的话，我们手臂呢就像是一个盲人一样，一个指令，一个动作。好，那接下来是 UR 搭配 3D 视觉相机后的效果。那我们的流程是相机先拍摄，确认当前的场景后，再将资讯告诉给手臂，让手臂去对应的位置夹取弓箭。因此呢，料篮当中的弓箭呢是可以随机摆放，不需要定位的。手臂也可以让它顺利去做一个夹取的动作。那这是属于比较基本的应用。如果有一些更复杂的应用，像是我们的瑕疵检测，那就可以搭配 AI 来做一个更精细的判断。好，那加入了相机呢，除了增加让手臂呢多了一个眼睛，也可以多了一个大脑，让它有更多的判断空间。所以呢，最后我们总结一下，我们用一个简单的表格来做一个比对。我们可以看到，如果单纯使用手臂的话，能够让整体的工作速度比较快，但是呢，就只能够做固定重复的一个流程。那将手臂搭配 3D 视觉的话，虽然说需要增加这个判断上面所需的时间，但是相对的也会有更多灵活的变化空间。那以上呢是针对自动化以及机械手臂相关应用的一个简单介绍。那接下来的主角我们会着重于 3D 视觉相机。美卡曼德呢成立于2016年，它是一台 3D 视觉相机。那相较于 2D 视觉相机来说，在判断场景以及物件上面所能够获得的资讯是更加的完整，同时它也是能够搭配 AI 的一款相机。因此，在应用上面呢，可以应付更多复杂且困难的状况。那虽然说它的成立时间呢不长，不过目前在全球呢也有超过3000件的实际应用案例。好，那美卡曼德既然是能够协助机器人做看读以及判断的这个功能，就代表呢它不单纯只是相机拍照而已。所以除了相机的取得资讯以外，它还有搭配对应开发的软体来负责分析图像以及判断资讯后丢出给手臂。那接下来我们简单介绍一下美卡曼德的优点。首先，第一，我们呢可以根据不同的状况有对应适合的相机型号。那像是在做搬运、堆栈这种需要大范围并且快速判断的时候，或者是品质检测上面需要高精度的这种需求，都是可以找得到相对应的型号的。那第二是在程式编辑上面呢，我们呢将程式做图像化以及参数化，不需要呢像传统写code的那样子，相对来说是比较简单易懂的。那以及我们可以做一个一键模拟测试，确认说程式呢编写的逻辑是否正确，判断出来的这个物件位置是否是您需要的。好，第三，开放性强。那我们的相机呢，除了能够搭配 UR 机械手臂以外，也可以搭配各大家的手臂，不管呢是在通讯上面还是控制上面，都只需要做一个简单的设定，就可以快速的使用。那最后是智能路径规划的部分，我们的软体呢可以模拟设备或者是厂房内的布局，来预先做手臂动作上面的路径规划。那我们就可以借此做一个碰撞的检查，或者是流程上面是否正确。最后呢，就是我们美卡曼德实际应用的一些案例影片。那第一个，
这个呢，一样是散乱弓箭的一个取放。那在这个案例当中呢，最麻烦的点是说，第一，这个产品呢是金属的，它是高反光。那第二个最主要的问题在于它有油污的覆盖，所以呢，虽然说是一样的产品，但是呢，在判别上是有一个很大的困难性的。那使用我们的美卡曼德呢，是能够让它稳定的去辨识这些产品，并且让机器人成功的夹取，持续生产。那我们这个第二个应用啊，是将我们美卡曼德视觉相机装在手臂上面，让相机去找到我们所对应需要装配的位置。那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影片是要去找到电动车充电座的这个位置。那这种方式呢，其实最常使用在锁螺丝啊跟一些装配上面，产线使用上非常方便。那我们接下来这个应用是使用相机呢去定位，来让手臂能够做涂胶喷漆或者是焊接的这个路径。那在这个应用上面呢，最主要的问题点是如何定位。如果不使用相机的话，定位会是一个最大的困难点。因为如果定位只要有一点落差，那全部的路径都会有很明显的偏差。那在使用我们相机的话，不需要考虑这个夹字距定位的问题，以及省略它的成本以外，如果你今天有多产品的替换状况的话，那我们就可以从而来减少很多的停机时间。我们只要将软体内部在一开始都建构好之后，我们就可以很快的来做一个定位，然后一直连续的生产、交换产品，甚至未来要更换产线的时候，也都会比较方便。那以上呢，就会是我们所有的应用范例。最后，我们有3个问题要问问大家，那大家呢可以再到我们的脸书粉丝团上面去回答这个问题，就会有精美的小礼物。那我们接下来就直接开始第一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现在自动化已经用于了哪些产业？好，那只要任意取出2项就可以了。好，接下来第二题。第二题是：本次我们所介绍的视觉相机是哪一个品牌的？那中文跟英文都是可以的。好，那接下来让我们到第3题。最后一题，机械手臂呢，是不是一定要搭配视觉相机才能够使用？它是能够单独使用呢，还是一定要搭配我们视觉相机才能够做使用呢？那这题的答案会是是或者是否。好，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所要介绍的所有内容及3个问题。那也谢谢大家的收看。那如果各位对于自动化有任何的想法或者是需求，也记得联络我们石威国际，让我们的团队可以快速到达贵司的现场，来做一个更详细的介绍以及评估。谢谢大家。